你能想象驾驶这么一个庞然大物的是个女的？没错，马桂林，我们张家港基地的龙门吊司机，大家亲切地称呼她马姐。从年初的新年视频里，大家第一次认识了马姐，当时就很好奇她怎么选择当龙门吊的司机呢？于是我们策划了这次专题，一探究竟。此次妇女节专访，很多画面细节需要征求马姐的同意。我加了她的微信，互为好友的瞬间我就乐了。她的微信名家有200万，必须加油干，哈，这名字也太好玩了。我问她这个名字的来由，她跟我分享了她两个儿子的照片。嗨，感情是一个儿子100万呀。浅显的理解可能是生活的压力，但我感受到的是马姐自食其力努力打拼的劲头，为了两个娃，为了家，也为了自己。让我们一起来认识可爱的马姐吧。我是张家港Bertschi Zhangjiagang物流有限公司一位龙门吊司机马桂林。我是农村出身嘛，农村出身，我们老家地比较多一点嘛，我老爸在家开那个拖拉机蛮辛苦的嘛，我就想着，我说老爸您能不能教教我开拖拉机嘛，他说可以，就是我从那以后就爱上了开车，就是说出来打工了以后，我老公说，就是说你是在家就是说拖拉机啊什么都可以敢开的嘛，你去学一个龙门吊证去开开嘛，人也比较轻松一点，就是没有那么累，就是这样成为一位龙门吊司机的。早上上班嘛，就是换好衣服进入堆场，就是说检查跑道，就是说有没有障碍物，上来就是说检查电器有没有什么故障呀，检查箱区的罐子有没有哪里泄漏，就是说等着，就是说客服嘛，就是说等着客户过来提罐呀，就是说过来提罐也可以，就是说进货我们要随时做好准备嘛，要能吃苦不能恐高，信心，就是说多学多看，多学多看才能把这个龙门吊去开好嘛，要是自己想学一样东西你就感觉到不难，就是说别人能学会的东西我为什么去学不会，我就是说想着我别人能学得会的东西我也能把它学会，还行吧。难处是有的，只不过你自己得去克服，说这个东西碰到不好掉的东西了，你要去多去问多学，就是说多练多看。我本来我喜欢这一份工作嘛，我能干到退休，干到退休就是说，就是说这个工作还需要我，我还可以继续留下来，继续为厂里就是说干这一份工作。感觉晕不晕？还好。还好。他毕竟他是重东西嘛，几十吨，就是稍微有一点晃动。是。我们习惯了，几十吨的、几百吨的都经常掉的。马姐，马姐。收到，请讲。我被马姐的专业、乐观和不服输深深地吸引着，这些特质也恰好是Bertschi女性员工身上最闪光的部分。谢谢大家一路的奉献，一起加油！